本节目由外星人电解质水独家冠名播出。累了充充电，来瓶外星人。进入智能电视应用中心，打开芒果 TV 电视端，大屏 4K 更清晰。中国港澳台地区及海外用户可以通过芒果 TV 国际 App、Mango TV 同步收看。本季大侦探规则升级，设置侦探排名榜。每期由代理会长根据游戏结果发放由外星人电解质水提供的侦探徽章，玩家根据徽章数量进行排位，最终侦探排名前4的玩家将获得本季名侦探俱乐部闪耀侦探称号。侦探徽章结算规则如下：单期投凶时，侦探可在2轮各投出1票，共计2票；其余玩家可在第2轮各投出1票。若检举凶手成功，投票正确的玩家各获得1枚徽章。侦探若2轮都投对，则额外获得1枚徽章。若检举凶手失败，则真凶获得6枚徽章。此外，每期将由内投选出1名 MVP 玩家，代理会长与玩家每人可投1票。MVP 玩家将额外获得1枚徽章。代理会长作为侦探排名发起人，不参与最终排名。上一集，曾出过命案的蔷薇别墅，今日重新开放体验密室，有6人获得密室体验资格。打扰了，我们进来了。一夜过后，这里怎么会有人？昏睡在别墅客厅的众人被前来巡查的欧管理发现，欧正欲驱赶众人离开，先命令你们全部出去。但是我们还有一个人呢。不料，一同来体验的真好好却死在别墅的202房间。经尸体剖检，确认死者死于血管栓塞引发的心肌梗塞。经过初步排查，凶手就锁定在来蔷薇别墅体验密室的5人之中。他们分别是何房产、大程序、张安全、杨角包和陈学生。监控摄像机，他拍了昨天所有人的动线。哇！咱们从18点开始拍，20点真上楼了。这是杨，然后呢，我上来了，接着是何、张、陈，接下来这个时候是等于是吴。凶手究竟是如何行动的？这个报纸的报道下面有一个红笔写的一些字说：“幸好我第一个赶到现场。”假的被捅案和真的死亡有什么关联？众人究竟还有什么秘密？案件扑朔迷离，等待玩家侦破。打空气也能造成这个雪山吗？注射空气的话，剂量够大的话也可以。你想，你每次去打针的时候，护士为什么会把它排得那么干净？他第一下肯定得被人打了吧，然后他才能晕过去，然后第2下扎他一下，结束了这事儿。直接打他的头，把他打晕。对，然后扎针嘛。那就看这个时间点，21点到22点，哇，所有人都在这个里面忙。所以就是我们每个人上去这一趟，有人10分钟干了不少事儿。可是镜头只能拍到上2楼，并不能拍到他进了202还是201，对吗？对呀，拍不着啊。是这样的，就这个人啊，他有大概一个时间点是只能是他从密室出来之后，他进202做这件事情。那么快？然后在下一个人进到密室之后，他要在这个人在密室里10分钟离开，回到自己1楼的房间。中间有时间差吗？没有，没有时间差，都是一个出来一个下一个。那就是有人没有进密室，因为他如果进了密室，他就没有办法在规定的时间出来了，他出不来，他没有时间做这件事情，因为当这个人出来之后，下一个人已经出发了，1分钟我觉得做不完这个事情。因为进了密室，密室门就关了，然后他10分钟不会开嘛。对，就是有人没进密室。这个人上楼了，但是没有去密室，直接去了真的房间。对，我不记得密室里发生了什么，我也不记得，没有人记得。哇，都不知道在里面发生了对啊，要不一对就对出来人是谁了，说的不一样。所以你这一票怎么投呢？我怎么跟真的关系都没出来。我怎么投？
投票，祝福你，加油！好了，这种票，就属于盲挂一票，一点感觉都找不到。投他吧。猫毛过敏啊，吃药啊这部分，我觉得他的嫌疑很大。侦探，我们下一步要做什么？刚刚我们讨论过的点，一个是我们想要去看看那个密室到底有没有通往隔壁的门啊，还有一个是我们刚才找到真的电脑，我们没有打开的。现在我们有了他的身份证号码，尸检报告上有的。对，所以我们现在可以去打开，好不好？他就在这儿。2026-0625。对了，好嘞。无处可藏。实时监测目标所在位置，精确到米。随时查看目标屏幕活动，完全透明。超强隐蔽系，目标设备上仅显示为免费影视大全 APP， 下载后无法手动卸载。无法手动卸载。哦，就是一个马甲。目标设备当前位置，幸福小区1单元。他在追踪这个，这是谁家呀？谁住在那里啊？我们现在能找到这个手机的位置吧？对，敢不敢去？走，猜拳输了谁去呗？必须去，走。是这栋楼吧？对1单元。 1单元在后边，这儿，在这儿。需要钥匙才能进去。他应该是怀疑那个人才在那个人手机里面定位的嘛？那他什么时候给这个人安上的这个呢？那找钥匙去吧。走，我们去那个真的家看一眼。哎，这有一个，有什么？底下有钥匙。对，这下面。好厉害呀！第一次认识贝贝。哇！第一次认识贝贝有喝了外星人电解质水吗？今天点外卖，蠢货商家漏送了赠品饮料，气死我了。但外卖员为了安慰我，送了我一瓶外星人电解质水。他和世界上这些讨厌恶心的人完全不同，他一定会成为我最好的朋友。就是贝贝给他送外卖给他的。贝贝的闺蜜写真。哇！你看这贝贝一直跟背后灵似的，在后边。那不是贝贝，那是真，这是贝贝，这是贝贝，这是贝贝嘛？对呀。对。我怕你们认不清楚，帮你们回忆一下。哪个是贝贝？你说。哪是贝贝？这是真，这是贝贝。我的贝贝我来照顾。我看看。贝贝爱吃甜的，这个牙膏不适合他，我要送他一支。贝贝最近发质不太好，要换洗发水了。哦，还有头发。他去捡他的梳子。天哪，扔掉的小票，外卖小票。哎呦天哪！你看他的这个手套都已经破了。和贝贝的闺蜜旅行，在公园假装和贝贝偶遇，她邀请我一起散步，她真是太善良了。然后她把贝贝扔掉垃圾桶里面的车票全部捡起来，因为她有一套一模一样的。你看，贝贝跟一个朋友在一起玩，在那个人脸上打叉。贝贝为什么背着我和别人出去玩？只有我才是真心对她好的人。开始嫉妒了。有点过激了。闺蜜开始嫉妒了，不能跟别人玩。我的贝贝我来保护。这是贝贝在工作。对。
贝贝这么努力，这么善良，还要被欺负，只有我来保护他，我来替他惩罚那些恶人。是把钥匙，这儿有把钥匙，有钥匙，找到了。敢不敢？走，去密室了，开了秘密大秘密室。秘密我需要一个勇士。那就是张。再见。马老师，我他妈这怎么这么饱啊？跟你在一起最安全，我需要你。太坏了，这帮人，谁的软肋都知道，你知道吗？我来，走，我来开，你看，我来开，啊，亮着灯吧。啊，对，有什么可怕的嘛？这火关门啊！这是贝贝的家。贝贝的家。今天来夜校报道啦，希望可以离梦想更近一点。今天和小 A 合作完成了一个简单的妆面，好幸福。她得到了夜校化妆班的结业证书，完成了第一个独立的妆面，被老师表扬了。哦，老师让我进组《蔷薇的故事》第5集帮忙，谁懂？这是我最喜欢的剧组呀。在剧组和化妆老师偷学了底妆服帖大法，来个脸，我现在强的可怕。贾贝贝是化妆师。烧掉的非常傻，太可怕了！这句话，放心，我会一直跟着你，保护你。你为什么不回我信息？我是这世界上唯一对你好的人。不能化妆了没关系，我可以当你的手。我已经惩罚了那些欺负你的人。你是我最好的朋友，我会照顾你一辈子。不能化妆了，我替你换。他说这不，他应该是被手被伤了。这个纸条应该是真给假的呀。哇塞，这烧的好水平啊！烧字儿一点没烧着，全烧边上，这叫才艺。好棒啊！可是真为什么说他已经把我们都给解决了呢？在这个垃圾桶里面有真送给他的牙膏和洗发水，他都扔掉了。他会把它烧掉，就说明他对真他也觉得有点窒息吧。甲对真的那个情感是一个抗。来吧，医院，在2月3号的时候，就是报道的那一天，他受伤的啊，身体多处刀伤，右手手腕较为严重，手腕肌腱断裂，永久性握力减弱，临床表现为手为颤抖，抓握不稳，不宜从事精细手部工作，如手术化妆，因肺部受到创伤会出现呼吸不正、疼痛、咳嗽的症状，所以他要吃那个颗粒瓶。哎，他死没？他是不是死了？所以他没死啊，就诊时处于昏迷状态，他现在已经好了，应该是已经出院了吧。他现在手抖，他写了一封信给小 A， 我只带走了几件衣服和化妆工具，其余他的你看着处理吧，放心，我不会把世界让给那些认为善良是弱点的人。再见。他的意思是我不会去轻生，我走是因为我要去报仇。甲安排了这个局，想要杀我们，因为我们要穿灰衣服，那个就是他们2个联合要惩罚咱们。因为那天我们每一个人都对甲造成了伤害，我梳了一下大概的时间线，始作俑者是我。我就是因为贪便宜，想让他顺路给我带一个面包，结果没想到他第一站去到杨那儿，就把他轰走了。我把那个投票放到对，因为这个呢，他才能看见，对，他才会拒绝他。他说啊，那这里买不到，我只能去别的地方买。这个时候他就来到了你的小区门口，他就问能不能穿过这个小区，结果没想到被你拦下来说你给我那啥，就是把这个赔一下。他实在没办法，他去找人证，然后我才碰见我了，根本就不理他，实在没办法。把车压在这里，就不让他通过，他只好绕另外一条近路，那条路就孤身走暗巷，就在那儿受伤。
哎，有个点说不明白，就是说扎他那个人才是他应该报仇的人呀。对呀，他找我们干嘛呀？对他复仇的对象把我们放在最前面了，但是扎的那个人是不是已经复仇成功了呢？我怀疑有可能。哦。但是问题是为啥会扎他呢？无差别。现在其实真的有无差别这种人哎。贾贝贝买的幻觉菇。本品服用后进入红色灯光环境，会触发强烈的致幻效果，持续10分钟。1小时后代谢完毕，服用者将失去10分钟起效时间内的记忆。完全不知道。对，在密室发生了什么不知道，写了什么不知道。致幻起效时，服用者会产生现实幻觉和非现实幻觉。现实幻觉是基于当下感受现实事物产生的幻觉，非现实幻觉是无现实基础，完全由大脑产生的幻觉。试验结果表明，2个人不可能产生完全相同的非现实幻觉。副作用，服用者会出现情绪放大的症状，加剧愤怒情绪。这有一个蔷薇别墅的备用钥匙。那个 APP 在哪里呀？手机。来了，免费影视，就这个，就是这个。那个 APP 跟踪他的那个 APP。我手机来了。哎呦，吓我一跳！啊，哎，是谁的？我的耶。我发了一个通缉令是什么意思啊？我也收到了。你们都有吗？203芒果街道持械伤人案件最近，犯罪嫌疑人身份曝光，通过受害人昨晚提供的最新口供，警方已确定了犯罪嫌疑人的大致长相，并通过大数据锁定为就是那男的，就是那个你跟你喝男酒的那个。35岁，患有猫毛过敏症，初步判定其动机为无差别杀人。啊，真的是无差别杀人啊！所以他现在就是报复社会。警方是根据他的讲述还原的凶手的样子呀，所以他知道谁杀的他呀，但是真不知道呀，真还是以为刺贝贝的人是我们。然后还有一个相册 ，no， 剪不动了，也是他。弄是谁注册的？no 是假。那都是他。重要信息有温必达侦探社，我举报在大程序楼上的租客是真好好。我举报是真好好伪装黑心汤圆商家，坑害羊角包卖假货，是真好好干的。你看，侦探，现在他使用的是超爱号，而且他还有一个号“蔷薇别墅沉浸体验”。我今天收到了超爱号给你发的信息。你看，我前几天得知有个来找你麻烦的商家是我邻居，我跟他聊天的时候故意套话，才知道有人告诉他是你煽动了很多人去他店退款，所以他才来搞你的。打小报告的人我已经揪出来了，我这就推给你。哦，就是他就查出来是这个人嘛。重点是，你看这个时间就很妙哦，就我进去之前我收到了这个，然后里面就没信号了，然后我到8点半的时候才收到，才开到这个信号啊，所以这是盒的杀机啊。但你们是什么时候收到有温必达情报社的呢？我也是8点半。经查证是真好好假扮商户给您提供幼儿园。来，这是我的。经查证后确认，之前住在您楼上402房间的人为真好好，目前居住在幸福小区快递站。对，我也是8点多那个时候。诺是给我发了一个短信啊，他是骗人感情的惯犯。真。纹身跟我看见的美美穿泳装的纹身一模一样哦，但是她的脸和身材是都完全不一样啊！化妆术或者什么骗了你视频，以为她是个大美女。真的，你看这是我的，
我是干剪辑的，零针起手研究了这条视频，在你进厕所的时候夹了一针，100%是被剪辑过的，还有一针金属门反射出了偷拍你的人。哦，是那个女生哇，是的。就是这个代表你们这个时候出现了杀机是吗？对，就是我们的动机现在对都出来了。哎，他惩罚了你们啦！我已经惩罚了那些欺负你的人。欺骗了我，对，他就抓住了这个机会。后来我们俩就在一块儿。他拿到手办之后就消失了，整了你。突然一群人在我们家门口泼油漆、泼臭鸡蛋，堵在我公司门口，就说我是始终游泳者，让他被辞退了。楼上漏水，我电脑坏了。到了这个截止日期的时候，我交上去的时候已经晚了。消费者就去投诉我，说我卖假货。如果他有了案底，败诉了，孩子说我要跟爸爸。视频里也看不到电瓶车，也看不到敲门啊什么的，就是进女厕所了。队长就找到我说拉低了小区的档次，当时就把我辞退了。那他举报的真好好啊。贾有那么想杀掉他太恨了，他，为什么会那么恨真呢？你的意思是我们收到的这些信息都是假，都是假的。对，然后他要把我们引去杀真，对，因为他不喜欢真。对，那他至于要杀真的原因，是因为真已经让他窒息到要消失在这个世界上了，借刀杀人。去看一下真家里的线索。甲为什么会害真呢？对，我们再看一下这组盒子。哎呀，可是朋友们，你看啊，我们在这里其实没有看到任何一张他们俩的合影。你们看这哪张照片是合影都是 P 的。 ？P 的呀，他根本没有跟他一起并排过、生活过，他对于他来说就是一个跟踪狂。啊，你看他这些都是他偷拍的那个贝贝的远距离看贝贝的生活。哦，生活。包括他偷他的钥匙去那个什么？对，这个钥匙是他偷的吧？是他自己复刻的。对，复刻的。这个钥匙很可怕。而且你看，他说他第一个赶到现场，这个是说明他一直在尾随他，所以他才第一个到现场。对，对，他不尾随他怎么可能那个没错第一个那么那什么呢？他就是一个跟踪狂。对啊。哦，我知道了，刚才那张纸条是被甲发现了，就是真说塞了一个纸条，说我已经报复过他们了，惩罚过他们了，就是整了我们了。你的手不好，我以后替你化妆。然后但是在贾贝贝的眼里边，这就完全是一个跟踪狂，疯了。对，对，对。就是那天我是遭受了不幸，但你也是一个就是我很不喜欢的人，然后你自作主张，然后还要说以后做我的手替替我化妆，想想他就觉得很不舒服啊。对，很恐怖嘛。对。还真，你怎么知道我应该要用什么样的牙膏？我适合用什么样的洗发水？其实挺可怕的。甚至那张纸条，它不一定是塞在门缝里边，因为它刻了他们家钥匙，真可以开门直接进去，把一纸条放在你这边上。然后甲就一下知道你连我们家的门钥匙都复刻了。哎呦，挺瘆人的。对，非常不舒服。他确实可能杀了真嘛。这个贝贝去哪儿了？
隔间呢？那我们就到2楼去再看找那个了。我们现在去找那个门了，对吗？对，就是我们去看201、202中间有没有那个隔层嘛？对。哇，这个中间的厚度真的够哎。啊，真的是个隔层啊！哇哦！还真有隔间儿，你看看。哦，真是这个门。信号屏蔽仪。你看，这个是可以随时控制信号的开关。这里有一个，哎呀，信号屏蔽仪呀。这里有一个杯子，这是口红吗？哦，里面有一个我不知道是什么喝的。椅子下面有东西。这里有个假化道的化妆箱，藏在这儿的是假化道。完成了第一个独立的妆面，被老师表扬了。老师让我进组《蔷薇的故事》第5集帮忙。假贝贝就是假化道。哦，假会化妆，它就藏在这里。他给自己画了个特效妆。哎呦！我们刚才见到的小可就是假。大家好，我是你们本次沉浸式体验项目的工作人员。他用假发和这些面具，他自己化了妆，把自己变成了另外一个样子，变成了小可。哦，天哪！小可是假，小可就是假啊。这个是可以随时控制信号的开关。假化道就是假贝贝。你看这个时间就很妙哦，就我进去之前，我收到了这个，然后里面就没信号了，然后我到8点半的时候才收到开到这个信号啊。我也是8点半，我也是8点多那个时候。诺是给我发了一个短信，真的，你看这是我的，假在这里面。那所以打开信号的人那就是假。哎呀，这个插排，它的那个杯子里面的水啊倾倒在这儿了。201空调，它是说插排为单独电路，与别墅内其他电路互不影响。遇水之后，插线板自动断电，并在10分钟之后自行恢复供电。下面还有什么？这是主控吗？激光控台。操作员2，对，就是这个东西。哦，所以操作员1和操作员2就是分别是他们2个人。真和假。假。所以组局的到底是真还是假？必须是假，因为假买的蘑菇，假在这里面。可 tomato 是真的，对啊，是真邀请我们来的呀。拿出来看看吧，拿出来吧。它这个有喝剩下一点的，这有口红。而且真是不知道无差别杀人的，他还是以为是有帽衫和有毛毛的人呢。假装跟真合作，他是小可嘛，他带我们来的嘛，知道真邀请了我们，假想引诱我们杀真，想引诱我们杀真。真以为帮假布了一个局，找我们中间真正的凶手，事实上是假利用真布了一个局，甩掉自己一直很头痛的这个跟踪狂。哎，漂亮，这样表述就清楚了。是的，对。而且单凭假自己是没有办法化妆的，你帮他真帮他化妆，真帮他化妆就合理了。
是，我是你的手。对呀，这个是合理的。这什么意思啊？这个红的这个，这是口红吗？贾贝贝受伤了，因肺部受到创伤会出现呼吸不正、胸部疼痛、咳嗽的症状，所以他要吃那个可丽婷。可丽婷，这是那个止咳剂。因为他受伤之后，他必须喝这个，对，他才能24小时不咳，不然他就会在里面一直咳，我们就会听到声音。止咳剂，没错没错。哦，对，贾代克，对。我们中间谁杀了真呢？所以就是我们每个人上去这一趟，有人没有进密室，没有进密室了，这个人他会不会没有写测评？对，没错，是的。对，这个测评很重要。那现在我觉得我们要想办法看到我们每个人写的测评，不知道到哪里能找得到。哎，就在大厅的吧？测评在楼下，测评在楼下。哇，这俩人的事牵连我们干嘛？对呀，他们俩自己解决一下不好吗？就借刀杀人，是哪个？每一个 pad 里头都有。然后侦探，我刚才那个仔细想了一想，如果打空气进入到血管里面，是能造成血栓和心脏的骤停的。打空气就可以，就是他不需要带药进来。可以开了吗？哎，有了，我的信号有了。啊，这是我的有写测评。我这儿有。我有了。然后我也有了。我不会把世界让给那些认为善良是弱点的人。再见，他应该是要报仇。一个很可怕的事情。我说贾贝贝现在可能就在什么地方看着。对，我觉得是，应该是。哦，是人啊！哎，又响了，有电话，视频来电啊，视频电话，视频。假的电话吗？会来？哎，我有点紧张，一起来嘛。那女生来了。嗨，你们找到我啦？贝贝，啊？对呀，是我是贾贝贝。贝贝，你好呀，你在哪儿啊？对，你在哪里呀？我现在在火车上，我马上就要离开这了。怎么样，密室好玩吗？不好玩。是你给我们安排的吧？对呀，就是我给你们安排的，不知道你们还满意吗？你满意吗？我相当满意。你打电话来就是想告诉我们，其实我们是在你的安排下杀了真，对吗？我主动向真提出以低价团购的名义把你们骗到这个别墅来。我提前给你们发了真向你们作恶的证据，你们每个人在幻觉菇的作用下都会想要杀了他。了解，昨天晚上6点监控更新前，我趁你们参观房间的时候，偷偷溜进了别墅，藏进了密室的暗道里。我一直躲在密室，直到你们喝醉了，监控断电，我才离开。离开之前我已经确认过了，真已经死了。
你后来在整个过程当中，你都在看着我们，对吗？对，我们中间有人没进密室，对吗？这个，我想你们就自己慢慢猜吧。他可以看见。我也算是帮了你们一点小忙，一闻就睡就是我放的。知道，明白，你觉得真为什么一定要死啊？那天，我倒在小巷中，一女子在小巷中遭遇袭击，身上多处被捅伤，幸好我第一个赶到现场。他一直在尾随他，所以他才第一个到现场。我醒来的时候，第一个看到的就是他。他告诉我，他会照顾我一辈子。他还说，他一定会帮我找到伤害我的凶手。你的手不好，我以后替你化妆。你怎么知道我应该要用什么样的牙膏？我适合用什么样的洗发水？真可以开门直接进去，把一纸条放在你这边上。难道我这一辈子都要受他控制吗？我实在是太害怕了，我不想被他控制。理解。恰巧，他认为凶手就在你们当中，干脆利用你们，帮我杀了他。你要去哪儿啊？因为你们都伤害了我，我要离开这个地方。我们确实是伤害了，确实是伤害了你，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我们确实伤害了你。对。但是我要跟你说一句，你不能让你生命中最脆弱的地方主宰你啊，还是要开心的，对不对？有那么多路，然后要不然你永远会活在这个脆弱里的。你即使不放过我们，你生活之后的所有人都不会放过的。那你们都觉得你们都没有错，错的就是我吗？我们错了，我们都错了，我们都错了。我们跟你道歉，我们跟你道歉，我们跟你道歉，我们确实有意无意的，反正都伤害了你。我们都错了，我们都错了。对不起，对不起啊，对不起。这是贝贝的工作。贝贝这么努力，这么善良，今天来夜校报道啦，希望可以离梦想更近一点。今天和小 A 合作完成了一个简单的妆面，好幸福。完成了第一个独立的妆面，被老师表扬了。老师让我进组《蔷薇的故事》第5集帮忙，谁懂？这是我最喜欢的剧组呀。他告诉我，他会照顾我一辈子。他把贝贝扔掉垃圾桶里面的车票全部捡起来，他去捡他的梳子。天哪，扔掉的小票！他一直在尾随他，这是私生朋友啊，就是掌控了所有他的生活。惊魂小巷，一女子当街被刺，手腕肌腱断裂，永久性握力减弱，抓握不稳，不宜从事化妆。真的是无差别杀人啊！报复社会。为什么一个人对另外一个陌生人有这么大的恶意呢？算了，我不想跟你们说了，反正我也要走了。谢谢你，帮我杀了真。啊！女士们、先生们，列车即将到达西柚站，请要下车的旅客带好自己的行李物品，提前做好下车准备。凶手很聪明，他删掉了密室里所有的录音。那么，我就祝你好运。哎呦，太狠了这个。他的意思是，他有在密室里录音，所以就是真正动手这个人他是会留下记录的。有录音，其实就是我们说的那个监控的那个录音嘛。哇，好难受，好不舒服。那是谁放假扎针呢？来，请摸一下这个被嗦了过的手指饼干。嗦了过的。
中间中间。哎呦，啊，是湿的。这应该是倒了一坨什么东西在这儿。我闻闻，等一下。这谁的屋啊？这是我的屋，只说中间啊。我没有吃过，而且我确定它不是湿的。是什么东西倒了进去？这儿是这水这么掉的。哎，真的水渍。对啊，漏水了吗？是楼上，这是202吗？不是，不是202。对齐一下那个房间。那是什么呀？花瓣。我觉得那个底下是不是就有东西？哇天哪！哇天哪！大老师封神对，说我的才华你知道啊？你们这是对脑力担当的不尊重。这是什么呢？还是湿的？它就是水。朋友们，它为什么是有这种颜色？是因为木头腐烂的样子。对，木头腐烂的样子。它泡很久了，它木头都你看泡起来了。对，为什么会有这一滩水？哎，那个摸一下那个地毯是干的还是湿的？湿的，整个都是湿的。它这应该是我们中间有一个人在密室这个环节会产生大量的水。这是个机关是吧？就也许是那个小孩会呲水嘴里头。哦，它是个水，这个娃娃会喷水。我跟你说，没白录那节目，你可棒了！这东西轻车熟路。大老师，快帮我拥抱一下，他太棒了！大老师，棒！知道我的厉害了吧？没白弄，这个水滋在这儿哈，是不是这漏的？一直他这一滋，是的，哎，这里有东西，牦牛空调使用须知，空调开启后2分钟内房间温度迅速升至设定温度，空调关闭后2分钟内房间温度迅速下降至室外温度。咱们现在室内温度是26，它设定的是26，室外才2度，室外温度才2度，很冷哎。本饮品服用后进入红色灯光环境，会触发强烈的致幻效果。致幻起效时，服用者会产生现实幻觉和非现实幻觉。体验完成之后，需在限定字数内，根据体验过程中印象深刻的内容填写测评。我觉得我们每个人可能要根据一些。就是比如说，因为是这样的，它这个重点讲的就是现实幻觉和非现实幻觉。现实幻觉就是根据现场的所有有可能出现的东西产生的幻觉，声音、视觉、听觉、温度都有可能。然后呢，非现实幻觉就是自己想象的。如果有人跟我有一模一样的非现实幻觉，就我们2个人都有一个人有可能是假的，因为他的点就是不可能有任何一个人和另外一个人产生一模一样的非现实幻觉。有人没有进密室，这个人没有写测评。我有了。哦，我也有了。啊，这是我的。我这儿有。不进密室，怎么写的测评？还有一个点，
真的那个手机不是可以监听吗？对。他要去真的房间，他就一定能拿到那个东西。他如果拿到那个电话，比如说大家看到什么，大家会猛然间去形容这儿，是吧？这比如说啊，这怎么有个白色的什么什么什么，红色的什么？对，对他就能听见，他就可以把这个里面的那个内容掺假，抄下来。对，我们先去把所有的内容对一下。我们得把所有幻觉内容先对一下。来，集中讨论，集中讨论。每个人进去触发的机关不一样，每个人把自己的讲一讲吧。我们的何房产在帮我们把这个下压的行动线写出来了。这是我们进去那个密室的时间。对，每个人进了密室之后就出不来，你只能等门开开才能出来。所以就你没有作案时间了。所以作案的人就是没有进密室，他直接进了202。检查一下还有什么东西吗？小心。好，可以，好了。地毯下面有什么东西吗？来，我先把这个挪走啊，我们看见。朋友们，你看这个地毯是被剪过的。这个地毯原来代表着它放在一个槽里，它放在一个有角的地方。对呀。放在门口，放在门口。哦，对，哦，对，这是门儿，这是门儿。对，地毯是被蹬过。所以他一开门，然后就给他喷一喷橘，然后他就倒在地毯上，然后把它拿上来，然后蹬地毯，对吧？哎呦，为什么？哦，这样转，然后打空气进入到血管里面。这个人没有进密室，但是他要写测评，所以而且他把这个手机带到了下面来。对。他通过拿到202的这个监听手机，他可以听所有人的在这个密室里面的表述。所有人的啊，他得持有那个手机一段时间。对。因为最后一个人是49结束，然后呢，我们截稿时间是10点半，排了一下，其实任何人都有时间，都够。这里面呢会有2种幻觉。现实幻觉和非现实幻觉。现实幻觉就是根据现场的所有有可能出现的东西产生的幻觉，叫现实幻觉。视觉、听觉、嗅觉、温度、嗅觉都有可能。对。然后呢，非现实幻觉就是自己想象的，而这个非现实幻觉是绝对不可能一样。那我们现在很重要的就是把自己的 pad 的部分读出来吧。你们的检测报告，第一个是我的体验评价是，豪华自助餐，就这，吃太差了。不过沉浸式体验确实很高科技，一进去就看到好大儿扑腾着巨大翅膀朝我飞奔，我开心地追着它，进了一条漆黑昏暗的小巷，突然。一个红袍无脸怪突然闪现向我袭来，我不顾一切地穿越了白色花田，但是还是没有追到我的好大儿，四周一片漆黑，这体验又在我的心口开了一枪。那咱就把它的关键词写一写吧。对，是吧？红袍是现实幻象。而是他的情绪。小象是非现实幻觉吧？小象是非现实的。有白色花田吗？没有白色花田。有白色的花。那个瓶子里装的是白色的花吧？不是，那是粉色的蔷薇。这个我们可以记一下，对。对，再往下看看。大说说您的感受。首先我要先说的是，因为本身我暗中有一个希望达成的交易，就是说。大家说的吃餐这些东西，但是我其实心中一直是想捧着老板说，因为我希望他能雇佣我去写代码啊。
所以我第一句就说晚餐就一个字，喜欢，密室也超级的棒。好好笑，往上捧着说，往上捧着说，对对对。咱刚进去就看见一个巨型的机械翅膀，接着我看见鼠标在地上跑来跑去，墙上弹出了一个窗口，我一顿输入后，窗口显示密码错误，误触发了防御系统。一朵白色的食人花张开嘴，露出密密麻麻的獠牙，吃掉了我。我想要逃跑，这是重点。但周围下起了酸雨。哎，我被淋到的地方都开始融化了。然后我害怕的闭上了眼睛，等我再睁开，什么都没有了。666，喜欢喜欢。就是从头到尾，好符合你的口吻啊！咱们这个捧着倍儿圆乎，老板肯定喜欢这个啊，我这能入职。白色食人花，白色食人花，我觉得是不是就是那个花瓶里那朵花啊？它一定是现实幻象。这雨的话就非常合理了，就喷洒装置的话，它有水。对，翅膀，机械翅膀。我是觉得鼠标、密码错误、键盘这些东西跟他的好大儿一样，是他情绪的投射。对，但是有一些情绪投射会跟现实幻象混为一体。比方说，当羊描述翅膀的时候，我的好大儿变成了翅膀。对，而大看到的是一个机械翅膀，幻象嘛，它是基于现实产生的幻象。大的唯一的优势在于它提出了一个酸雨。它的机械翅膀可以抄它的翅膀，它的白色食人花可以抄它的白色花田。对，我觉得那个鼠标也许真的存在，就是地上密室里头都会跑一些那个什么蟑螂什么那些东西似的。你把老鼠当成鼠标了。我的，你摁着一只老鼠在那狂点击，疯狂点击，摁着啊呀！可以等老鼠一直摁右键，老鼠一直脑袋一直。好，我的来了，完全是个深坑，根本没有宣传的豪华自助餐，只有廉价快餐，密室体验也是吓得人生理不适。一只长着翅膀的怪物，边飞边向我扔臭鸡蛋。下面这个很重要，我感到浑身冰冷，转身想逃，没想到又遇到一个红袍怪，掐着我的脖子逼我还贷款，体验太过糟糕。6.66不是钱吗？我要申请退款了。我这里有翅膀，有红袍怪。然后我觉得臭鸡蛋和还贷款是内心的记忆，对，我觉得重点是浑身冰冷。冰冷的感觉是那个空调出问题，断了电。对。听听张的吧。吃了一般般的装高级的高级晚餐，我一进去就看到一个巨大的翅膀。下一秒，我感觉自己回到了村里。村口的风好大，呼呼的刮，吹得我好冷。突然，我看到我妈躺在床上，她看到我后不停地咳嗽，说不出话。我跪在床边，大喊一声：“妈，儿子回来了！”这种体验竟然只要6.66，包划算的。你后边说了，你现实主义题材说了堆什么呀？这是一个写的刘震云的散文是吧？就是感觉写了一段，就是下乡的一个回忆啊。来了。但是也跟他本身的这个文化水平，他目前刚从山里来，就是你要允许他成长，允许他成长。咳是不是贾贝贝在咳？对，是咳嗽是贾贝贝在咳，应该。他这里有听觉的了。对，现实因素这里边就是翅膀。朋友们，风好大，是不是空调开始工作了？对呀。风好大，好冷，不对呀，应该好热了呀。你是说好冷？他说冷，好冷，他好冷。村口的风好大，好冷。哎，可是如果一个人照猫画虎，他为什么要写这么有风险的词儿啊？
更应该去写具体的这些东西，比如说壳了或者什么那些东西，翅膀、红袍，他为什么要凭空去写一个，就是跟别人都不一样？所以咳嗽是很重要的，我觉得。壳是他才出来的，但我没有知道贾贝贝是会咳嗽的，他出一个新线索出来。先听完好吗？先听完再判断。可能别人还有咳。你的趴来了，到陈趴，你的趴。作为剧粉，太值得了。每个角落都感觉到欧蔷薇的存在，特别是晚上的密室，简直杀疯了。晚上的密室，我目睹了欧蔷薇与有翅膀的恶魔决斗，欧蔷薇竟然被打吐血了，不停地咳嗽。我想跑上去救他，然而我浑身却长出了尖锐的荆棘，无法靠近。倾盆大雨啊，击穿了欧的身体，一直在流血。我碎了，化成一片片蔷薇花瓣，走出密室，我心如刀割，太沉浸了。花瓣可以理解为他内心的投射。地上有花瓣，地上有花瓣，我碎了。你碎了，里面没有玻璃碎。我是不是把花瓶给打碎了？这个陈呐，他写的因素巨多。对。他把咱们前面的全都结合了一遍，这个更像是听过这么多人的一个总结呀，就是有先人的一些文章。要去检查一下，对，检查一下道具嘛，再去看一眼，核查一下，走吗？看看有没有白色的花儿。真是挺丰富的。先说这是翅膀，哪个？这是翅膀，所以大多数人进来第一眼就是翅膀。翅膀，这是那红袍。这里会有雨吗？这个会滋水下来，什么叫？哎，你看这有风扇，这是风扇是不是？对，是的。有风有雨，下雨是有可能是真实的，风也是真实的。花瓣在哪里？那地上。哦，白色花瓣。对，有地上有花瓣，有。回去集中讨论吧，继续。你看啊，翅膀几乎每个人都说了，没有什么问题。白色花瓣，我觉得问题不大，因为现场就是有白色的花，也有白色的花瓣。看到2片白色的花瓣，想象成白色的花田，我觉得这可以理解为现实幻想。像鼠标、键盘、臭鸡蛋、贷款、好大儿，包括欧，这些都是个人经历，这个是代入没关系的。不一样没有价值。我觉得这样，我们可以把这些划掉。红袍、翅膀划掉，对。酸雨可以划掉，翅膀划掉，红袍划掉，白色花瓣就不重要的，这可以划掉。其实就是冷和咳嗽。对对，那2个冷必有一假，那2个咳必有一假。贾贝贝咳嗽那个药管多久？我得去看看，我怎么觉得不会咳呀？贾贝贝不能咳2次。贾贝贝喝一口立刻止咳，药效1整天。那他那喝1杯呀？啊，只能咳1次。对。现在冷有2个，就是我和张都觉得冷，是不是也有人抄？因为他2分钟就能好。哦，脸冷啊！我现在就考虑到底那个闸是什么时候跳的，就是什么时候那屋变冷的，因为空调这个元素，它里面有非常强的时间要求，2分钟降温，10分钟恢复之后再2分钟回温，所以呢，它这里面会有一个至少是12分钟。因为它停的那2分钟和停电的那10分钟是可以 double 的。我想说的是，冷、跟咳、跟断电
跟他喝药是绑定的，对不对？所以这肯定是得从这儿破，就是这个肯定是一个关键点。是先什么呢？是先咳嗽，把药打洒了以后断电冷，是吗？先咳嗽再冷是最成立的嘛，因为他要咳嗽嘛，然后就他去拿药嘛，拿药之后打掉了之后，对，然后他捡起来喝了，然后慢慢的开始冷了嘛，那就是先咳嗽再冷。对。有人有冷没有咳嗽，有人有咳嗽没有冷，只有一个人把冷写在了咳嗽前面，就是张。哦，但是那也没有先咳嗽再冷的这样的一种组合呀。我觉得陈的这个有点问题。他如果听到的咳嗽是现实幻象，到他那就不可能再听得到了，他听不到咳嗽。那他要没进去，就我听到了呢？那就我俩之间必有一匪。没有那么简单吧？就看这个药了。就我觉得还是得把非现实的那个重要性拿回来，因为咱们有没有谁能在记忆中有一个真实的咳嗽呢？就是非现实跟现实有没有重合的部分？对，有可能。反过来也可以说，你的冷如果是从我这儿抄的。我再说一下我刚才盘的这个我的时间线的时间点的逻辑，我是比较中间进去的，然后我感受到了冷，然后我没有感受到咳。如果我是撒谎的人的话，那么后面的所有咳都不成立，因为咳会在冷之前。如果何没有说谎的话，你最先感觉到冷，他要碰那个杯子，且把那个杯子打翻在地，他一定是为了去喝药。当你进去的时候感觉到冷，那他即便是打翻在地，他一定也已经把药喝了。所以张和我一定听不到咳嗽了，因为那个咳嗽喝完就不会再咳嗽了。他中间要咳嗽，然后喝了一口之后他就止咳了。而且我得听到咳嗽，除非这个咳嗽在我心中不重要，就是我没有成为我的这个测评里面需要写的点。你没有注意，对。还有一种可能性是，冷也可以是非现实幻觉。因为我现在确实是感觉到非常非常的拮据，家里的贷款，我给爸爸妈妈买了一个 house， 他心凉了，就是心里对，这是一个类似于这种的形容吗？对，就是它并不冷，这个屋子是26度，也没断电但是你说你的冰冷是自我内心的投射，但我的冷是非现实幻觉，也不成立啊。但如果你是假的呢？你的冷是抄他的呀，就没有冷过。还有一个假设，当时他想咳要喝药，但他未必咳出来了呀，也对吧？想咳嗽，碰洒它，碰洒了，没喝到药，然后碰洒它完了之后断电就会冷。对，然后后面的人才会有咳嗽。不是没有喝到药的话，那张都是合理的。这样的话，所有人顺序合理，那么所有人都不可能啊。对，所以现在那个冷在咳之前是不对的。对啊。咱们就这样排一下吧。如果是何说谎的话，后面是什么情况？如果你说谎的话是什么情况？如果我说谎的话是什么情况？这样一排，大家就更明确一点。这样行不行？如果何说谎的话，你就得先把何这一篇全空，这儿空呢，等于是冷是从后面从这儿拿的，他还拿什么了？别的都是从前面拿的。对，你的意思是这个冷是说谎，对吧？别的没有说谎的可能。如果我是说的话，我的冷是抄了张的了，他咳嗽了，于是他喝了一口，然后水洒了，空调坏了，突然变冷了，他就不会再咳了。你再进去就不可能有咳，所以就是你撒谎。现在唯一一个解释就是陈的咳是非现实的。这样排列组合下，咳是不能被排除的呀。如果你撒谎呢？他有可能呀，
因为他根本没有进去，他在我这听到了冷，在你这听到了咳嗽。我从这儿抄了一个冷，从这儿抄了一个咳的话，这个冷到这个咳中间的时间长度成立吗？不是，只要有人是非现实的，是合理的。如果我觉得现在我心里觉得冷，非现实幻觉，我这就成立了。先咳，他就喝了一口药啊，我就没感觉到冷啊。不，那就2分钟的时间啊！但你这个咳后面还有这么多内容呢，就是你这个咳后面得再跟个冷才对啊，去哪儿了呢？空调降下来要2分钟，也许他后来就出来了。然后如果是我撒谎呢？你从这儿抄了个壳，对吧？别的都是常规元素。大宇从这儿抄的，白色花瓣上面抄，翅膀上面抄的。如果我撒谎的话，也成立。成立。对，我第一个出现的冰冷是药伞的标志。嗯，对，如果我撒谎也成立。嗯。到底是冷是体感，还是非现实幻觉，还是咳嗽是非现实幻觉，都有可能。对，我现在是觉得容跟大相对来说安全一点，相对来说安全一点，好一点。我说一下为啥不是我啊？就是我的杀鸡是我看到了美美的泳装照片，它的背后有一个胎记，然后我今天看到了那个 NONO 给我发的那张照片，背后有一个相同的胎记。但是所有的人，包括脸，包括身形，都已经完全不一样了。我的状态是一脸懵的状态。我首先要搞清楚它背后是不是有这个胎记。我本来的计划是晚上在复刻上头水的那个时候，把酒不小心洒到他的身上，擦他身上的时候，看一下他背后到底有没有这个胎记。但是如果没有这个机会的前提下，我肯定是第一时间我是要上去跟他对峙的，而不是我就要拿着道具上去杀他。所以你不会去密室啊？你有没有一种可能，就是你把它喷晕，只是为了要看看它有没有胎记呢？不，你要知道，我的动机是上去跟他对峙，我并不是要杀他。我遇到最坏的打算就是我发现他背后有真的胎记，然后他告诉我就是侮辱你，我就是骗你，我要杀他，我一定是随手拿一个东西杀死他。垃圾桶里要有针管，我再下来再把针管拿上去杀他，对不对？那样我就会被拍到。然后还有第二个，如果我是凶手的话，我要证明我进过密室，且我对猫毛过敏，我会怎么做呢？你要吃药啊。我吃药是证明我进去过。对。如果我没有进过密室，我知道猫毛的信息只有从他那个手机上知道猫毛的信息。我要告诉大家这件事我是怎么知道的呢？我是不是要拿到他的手机知道上面那个讯息？猫毛过敏。我是不是要把它删掉？我又不删，又吃了药，又说我对猫毛过敏，那我为什么呢？厉害。你觉得谁更像？我现在就是在替我在心中一直打架，就是怎么替我们张哥这个把这个冷跟咳这事儿给掰，能说服我自己。你对真的愤怒到了杀鸡的程度吗？你到底是因为什么呀？到头来，因为我被偷拍的那个视频，导致我丢了工作，然后我失去了订婚。这个是严重，这个是失去了婚姻，丢了工作，在家乡人面前抬不起头来。对于他在村里的这样的一个脸面来说，真的很重要。这个事儿你要各看个人了，就是每个人的底色是不一样的。因为其实作为一个20岁的年轻人，底层来到城市奋斗，其实有很多的未来。就这个时候，因为你的亲人给你的误解。包括你那个婚约会是怎么回事，那个礼金退不退，其实都是可以去解释的。尤其你现在知道这个真相是怎么回事，而你又不是一个所谓的 idol， 你面临着说网络社死就给你造成多大打击。就20多岁的人，他有无数重来的方式，但是你也可以反过来说，他就是一个血气方刚、受教育程度不高的一个年轻人，他激情杀人。因为有蘑菇呀，得有蘑菇这前提啊。而且考虑蘑菇，你可能就是激情失去理智，因为你特别在乎这个社会等级。如果你可能觉得你有这样的丑闻之后，你以后再往上爬这件事，对于你来说是一件
没法再往上上社会等级的事儿。我是收到了一个匿名网友叫超爱薅，他觉得是这个人。我的第一反应就是说，哦，原来是你在组织人黑我，那我要把你黑掉。因为这件事情发生其实蛮长时间的了，所以呢，我现在已经在找别的方式重新开始我的生活。对他来说，我是有恨的，但是我没有杀机。来呀，好的，第一位，加油！你应该没那么为难吧？我都觉得我都那么为难的话，你们应该更为难吧？很为难。去吧，你在路上再琢磨琢磨吧。行，加油。这也太难了。密室体验给了我们一个现实幻象和非现实幻象，然后我们排除了其他有的没的之后，我们觉得密室听见的咳嗽和冷，这是比较关键的线索。然后现在就出现了有2个冷，有2个咳嗽，但是我不是凶手。那如果说何的冷是假的话，那也说不通了。因为张如果真的感觉到冷，那势必操作间里的甲就需要打翻这个插排，然后喝了药，那我就不会再听到咳嗽声了。但是我知道我是真的，我把这一票投给他。现在就是大家都差不多的感觉，整理整理我的发型，我那已经盘得凌乱的发型，天哪！我现在真的梳了个什么头？按照我想要更加相信的这个，先咳嗽，然后把药洒在地上了，导致这个断电，然后空调开始制冷。那最后有咳嗽的那个人会嫌疑更大，那么有咳嗽的只能锁定2个人，一个是张，一个是陈。因为今天在药物的置换下，让大家产生了杀人的这个动机和激情杀人的结果，所以这，你看，有我的就是大案，一定很难投的案。现在呢，有2个特别情况撞了，一个是冷，一个是咳。这个冷呢，有可能是真实体感，就是所谓的现实幻象。也有可能是非现实幻象，就是臆想出来的。那么我们就从冷有可能发生的时间点来判断，因为冷之前必须要有咳嗽。那首先不是我，所以呢，到底是发生在张那儿？因为如果发生在张那儿的话，他的咳是他臆想出来的，他的冷是真的，他咳是臆想出来的，那么陈就是假的。但是2个人不可能都虚构。如果发生在陈那儿的话，陈觉得咳是真的，他不会觉得冷。那么张的冷和咳都是虚构的，我的冷也是虚构的，所以2个人必有一非。希望我讲清楚了。1000个伤心的理由，怎么办？我本来想投陈，但是陈我越看越不像，然后各种各样的东西都变得说服了我，应该不是陈。然后和房产呢，确实是厉害，然后帮我们理清了很多现实。现在唯一指向的就是张安全，我也试图帮张安全想各种方式说服不应该是他，但是我现在没有找到任何一个合理的方式能说服我不是他，他也没有说服我不是他，所以我颤抖的手，难过的心，我要投给的就是张哥，张安全。其实何用了一套近乎于武断的逻辑去快速的缩到了我跟陈中间，但是我后来在想说，他所用的所有的这些冷是内心感受，然后咳必须在冷之前，这些强硬的推理其实是稍微有点矛盾的。然后我就在想说，那陈那边的那个咳嗽可不可以也是这样的一种情况？然后我就去读了陈的那个句子，我发现他对幻觉的描述中明确的表现出了一个连贯的情节。他看到了欧在跟怪物打斗，然后见到吐血就会咳嗽，所以这个咳嗽可能只是对打斗的一种描写，就像何说他的冷只是一种内心的感受一样。所以其实这套逻辑完全可以用在
陈的辩解上，但是何却抢先的用这一套，并且用咳嗽必须在冷之前强硬的封锁这种可能，所以我会觉得这个打法会让我把票挂给何方禅。目前的3个嫌疑人张和陈来讲，那我觉得这个咳嗽这个点，我还是愿意相信何分析的那个，也许他带节奏，但是我也认了。对，陈只是一张照片嘛，他去核实一下到底是怎么回事就好了，不至于说一进去就用那个一盆积水喷晕，然后行凶。所以我把我这一票投给这儿。确实。有一种互相依赖，太不容易了，救救我吧！那今天真的没准儿，真是没准儿啊，真的太没准了。来吧。互联网普法综艺《大侦探时光记》第2案中，谁是杀害真好好的真凶呢？首先公布0票的安全玩家。我肯定没有。来，啊，会往前走。咱俩应该没有。获得0票的安全玩家有大程序。这应该的。羊角包。剩下的票数集中在何房产、张安全和陈学生之间。侦探的第1票投给了陈学生。这有一票是对的，真的。万一是他，我真的没办法，我只能跪下。不要再说这种话了，我只能跪下。不要再说这种话了，没有这么种可能啊！真的吗？不。如果有怎么办？如果有怎么办？如果有的话，我就拿走所有的勋章呗。对啊，我只能。怎么可能？来继续听。何房产、张安全、陈学生之间，票数最高的是2个壳里面有1个假，且我不是凶手，那这样何的冷就是他心里冷，张的壳和张的冷就都是借鉴我们。张安全他锁定了冷和咳嗽都在里面了，我就觉得他的嫌疑也很大。如果是陈的话，他需要解决这个猫毛的问题，可是猫毛的问题真的很复杂，在这种情况下，我还是觉得张比较像，还是张吧。我把这一票投给他。投你吧。何房产、陈学生、大程序、欧侦探、羊角包都投给了张安全。张安全百口莫辩，请进铁笼。得来。我的妈呀！有可能陈赢了，真的有可能是陈。我觉得陈赢了，我服。这猫毛太硬了，给你关上啊！太难了，难。鱼啊，被玩了！张安全究竟是不是本案的凶手呢？接下来我宣布，本案检举。没错，我就是本案的凶手张安全。成功啊！天哪，我真的是百口莫辩，不容易，不容易。我觉得确实晨晨也是扛辩扛得很好，但是他很奇怪，他一直挺你踩我。不是因为我们俩是相似的位置，我踩他的话太明显，我不是好人了。哦，懂了，也是。请问你的关键线索是什么呢？我关键线索在105的那个柜子后面夹着。
是一个口罩两侧的带子被扯断的，缠的把他的静脉勒出来了。哦，就是他要注射的时候，他得把他静脉勒出来。哇哇！好，来有请阿外，我们的外星人送上我们的侦探勋章。累了充充电，来评外星人。有请阿外送上由外星人电解质水提供的侦探徽章。帅！谢谢你。谢谢。好，来我帮你们定一下。谢谢。没有，有一个是还给他，对。阿外，你如果2票都投对了，你可以拿你的。啊，2票，那很棒啦，失之交臂。来，谢谢。哎，谢谢。本节目由外星人电解质水独家冠名播出。累了充充电，来评外星人。谢谢外星人电解质水，谢谢。动感地带芒果卡提醒各位侦探，上芒果 TV 搜芒果卡有惊喜。谢谢。那我们就下一案再见喽，拜拜。我们张哥要在这儿安全守空房，独守空房。拜拜。超棒！我真的觉得他进笼子没有什么所谓，你投给他是应该是那个张最难，因为而且张老师已经我玩了命的 Q 他，我说你能不能给我一个理由？你到底是因为什么呀？到头来让步，是吧？各种问他，我说怎么办呀？从这角度还是帮我应变，对。拜拜。大白吧真相，欢迎来到大侦探合议庭，我是主持人小齐齐思君。今天我们邀请到了郭慧法官和沈一斐教授，和大家一起来讨论本案的各个事件。欢迎2位。大家好，陈老师好。大家好，观众朋友们好。那本期合议庭呢，我们将会聚焦在教唆犯罪、跟踪偷窥，还有薅羊毛当中的虚假交易等话题，在探索案件真相的同时，以案析法，与法同行。合议庭第2案现在开庭。通过正片，我们了解到，贾贝贝想要逃脱甄好好对他的过度掌控，假意借甄之手布局别墅的体验活动，又刻意引导其他人产生对甄的杀机。张安全呢，发现甄好好就是偷拍并在网络上造谣自己的人，恨意萌生之后的张利用自己的密室体验时间杀死了甄，最终导致了甄死在了蔷薇别墅当中。首先，请法官为凶手定罪，并且给出具体的量刑建议。那么在剧情里边，我们是可以看到的，张安全呢，虽然说在杀人的时候情绪处于异常状态，但是呢，他的整个行为的模式还是基于正常的一个逻辑，没有完全处于失控的状态。张安全的行为显然触犯了刑法第232条故意杀人罪的规定。故意杀人的，那么应当处死刑、无期徒刑或者10年以上有期徒刑，情节较轻的可以判处3到10年的有期徒刑。那围绕着这样的一个剧情当中，我们首先看到张安全是先收到了贾贝贝发来的信息，然后才对甄产生了这个杀机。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像贾贝贝这个行为算不算是教唆犯罪？我们要注意到，甄的所作所为是已经真实发生的，不是贾贝贝杜撰出来的。法律上如果要对一个人定罪，那么必须是明确他有犯罪行为。贾贝贝呢，实际上只是起到了一个告知，把甄好好对其他5人的所作所为通过各种手段告知了这5个人，让他们产生了对甄的杀机。如果只有这样的一个行为，它是不构成犯罪的。刚才小齐您所提到的，它是不是可能构成教唆犯罪？我们讲教唆罪的特点之一是什么呢？故意教唆他人犯罪，明知自己的教唆行为会让他人产生犯罪的意图，仍然继续去故意实施了教唆。同时呢，教唆完他人产生了犯意以后呢，放任他人去实施这个犯罪，才有可能构成教唆犯罪。贾贝贝在自己知情的情况下，利用了幻觉菇，让张安全呢在情绪激动的情况下
杀死了曾好好。这种情况下，贾贝贝显然是构成了教唆罪的。也就是说，其实教唆罪的核心并不在于说讲了这些事儿，而是他因为提供了这个幻觉蘑菇。没错，我们还要注意到贾贝贝呢提前在客厅里准备这个一文就碎，给凶手暗示了可能的作案的手法。那么这种行为呢，实际上是一种帮助犯罪，就是在为别人准备犯罪工具。张安全实际上是被作为了一个杀人的工具，应该负相应的刑事法律责任啊。在本期故事的人物当中，何房产还经常通过仅退款或者寄空包的行为来赚商家的便宜，甚至组织了一个专门的群聊，并且从中进行获利。这样的行为在法律上又会做如何的解读？普通的消费者呀，如果参与正常的优惠活动，并不构成违法。但是如果像何房产这样的职业羊毛党，利用漏洞呢虚假退货，获取不正当利益的这么一个行为，可能涉嫌诈骗罪。从他的具体行为来讲呢，他把食品拆烤以后，故意放进去头发和虫子，以此来让商家进行退款补偿。如果你不退款补偿，那我就把这个事儿公开出来，那就有可能构成敲诈勒索罪。当然，他买了正版的东西以后申请退货，寄给商家呢是盗版货，正版留下来自己使用，俗称的调包行为，他就有可能构成盗窃罪。他还组织了一个群，对，还向群友呢出售自己的羊毛宝典。如果这个羊毛宝典里面包含了操作的手法，那么有可能还构成传授犯罪方法罪。而且现在生活当中其实有一些这种专门的薅羊毛的 APP， 它也是教大家怎么去做这种中间这种行为。那现在市场上确实还出现了一些鼓吹低成本高回报的这么一种专门薅羊毛的 APP， 实际上就是处于一种灰色地带。不仅它下载来源不是正规的，注册账号的时候呢，还要提供身份信息、支付账号信息。用户如果不想用了，我想注销的时候呢，还发现没法注销。这样实际上是以薅羊毛为噱头，骗取公民个人信息的这一个行为，可能触犯侵犯公民个人信息罪。其实薅羊毛成为了被诈骗案件当中一个很好的借口，好像一听到薅羊毛的时候，总还是忍不住的会想着说有便宜不占白不占，这个心理好像是很难避免的。我们社会学里有一个概念叫常识，这个常识就是你依据一般来推断会怎么样，所以很多时候我们是要依据常识来去做一些判断的，反倒也是保护我们自己的。本案当中的人物甄好好对贾贝贝一直是过度的关注，不停的跟踪和监视，并且私下呢对伤害贾贝贝的人进行惩罚。所以甄好好的行为会触犯哪些法律呢？甄好好呢偷窥、偷拍他人的隐私，干扰贾贝贝正常生活的一个行为呢，违反了我国治安管理处罚法第42条的规定，依法呢应当处5日以下的拘留或者500元以下的罚款。那么如果情节较重，比如说经过提醒啊、明确的拒绝啊，或者说甚至是已进行了行政处罚，他还让他继续实施这样的行为，那么就应当处5日以上10日以下的行政拘留，并处500元以下的罚款。现在日常生活当中有这种偷窥啊或跟踪行为的报道，他们这个行为的目的到底是出于怎样的一种内心呢？有一种说法叫缺乏安全感和控制欲，其实两者是相伴相生的。控制别人来填补自己的安全感，像甄好好这样的人，其实他用控制欲望去代替很多正常的行为，完全源于他自己的心理缺陷。那万一有一天真的发现了生活当中自己被跟踪了，或者会遇到这样的偷窥的情况，到底该怎么去具体的应对呢？我们如果发现有这样被偷拍跟踪，首先要让自己冷静下来，不要慌张，最重要的是要做好对自己的保护。第二个就要及时报警。第三，做好相应的取证，对证据的固定工作。与此同时，还有一点也是聊到科技，就是现在这个 AI 技术越来越发达。当然，它的初心本来是服务于，比如说大家的生活方面的应用嘛。但是现在呢，在这个故事当中，甄好好利用 AI 技术的换脸和 AI 智能回复，伪造了一个假美美的身份，和陈学生展开了网恋，
并且呢骗走了陈的蔷薇周边。这种利用新技术进行诈骗的方式，也要请郭法官为我们介绍一下。这种利用人工智能技术的诈骗方式，我们称其为 AI 诈骗。近年以来啊，就是能够通过 AI 换声换脸的产品和服务呢，确实是越来越多。在去年的315晚会里边呢，信息安全实验室就公布了几个 AI 诈骗的案例啊，其中有一个案例就是一个女士啊，接到了自己女儿被绑架的一个电话，那么对方呢开口呢就要80万，而且他电话里还传来了女儿的哭声。啊，这位妈妈肯定就心急如焚啊。还好她报警了。那报警以后发现呢，她的女儿没有被绑架，电话里的哭声啊，实际上是犯罪分子通过 AI 拟声技术伪造的。所以说，你看这样的情况确实是让人防不胜防。是的，除了提到的这种案例之外 ，AI 诈骗现在还会有哪些其他的诈骗方式？犯罪分子呢还会通过诈骗电话、网络视频这些渠道呢，收集一个人的声音的特点，当然还有他的个人的外表啊，再进行 AI 的模仿，生成他想要的内容，利用 AI 技术呢进行伪装，并通过视频的方式呢让受害人确认信息，使受害者呢对视频对面的人的身份深信不疑。最近有一个新闻，就张文宏教授做了很多的关于科普的医学，然后呢，大家就用他的脸换脸推销一些产品。张文宏教授一直在投诉这些平台，但是这样 AR 的视频还是到处出现，所以我觉得这个事情就变得非常非常的麻烦。在这样的情况下呢，背后运营的这些公司、网络平台，他们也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在某种程度上来讲，甚至有一些是纵容。所以说要综合施策。我自己之前也发现网上有很多我的头像、我的图片，然后下面有很多话，跟我的很多观点都不是我说的。有的他用我前半句，后面结论用了另外一个东西。我的粉丝朋友经常会艾特我说：“沈老师，你怎么会说这样的话？”其实有的时候我自己也很困惑，我怎么维护自己这张脸的这个肖像权？对，这种情况下，像您说那种，沈教授呢，您有学生帮您去收集，对每一个个体，我们在取证、固定证据方面，每个人的力量是有限的。对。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网络运营平台也是应当承担相应的法律责任，他们应当承担相应的提交证据的一个义务。是的 ，AI 换脸其实整体上是利用了人们对某些人的这种信任，当它被普及以后，在更大层面上，它会使得我们的信任出现问题。我觉得更重要的还是希望依求技术的发展以及法律的完善，来去推进对于这些的管控。AI 技术的进步一定是好的，但是我们还是要防止有坏人拿这些好的技术去做坏事儿。当然，其实看到现在很多短视频平台这些内容的时候，它下面就会有个标语，就是说该内容疑似为 AI 创作，要谨防一些不实信息。但比如说收到了一个这样的视频，告诉你说你的亲人在我们手上，对科技没那么懂行的人，他该如何尽可能的去做一些辨别和区分呢？首先让你陷入到情感的困境里，就你的情绪会特别的激动，人在情绪比较激动、比较紧张，其实你就会失去理性思考的能力，所以你上当受骗的可能性就变得更大。很多技术就是一柄双刃剑，发展出来的初衷是好的，但是呢，就被一些诈骗犯罪分子用来进行诈骗。我们要不断的提高自己的防范意识，不要认为天上会掉馅饼，避免犯罪分子利用我们的柔软之处。这一次故事当中，可以说是每一个角色都对贾贝贝做出过伤害他、为难他的各种行为，而且他们大多数其实没有意识到自己的行为是错误的。所以对于这样的现象，我们该怎么去评判这次故事当中的每一个角色呢？哲学家汉娜·阿伦特他曾经提出过一个理念，叫做平庸之恶。这个平庸之恶，它其实不是说普通人干坏事这个事情，它是说为什么会产生这种你本身没有说一定要去干坏事，但最后形成了一个不好的结果，是因为我们不加思索就做出判断的倾向，才会让邪恶的平庸得以发展。之前我就关注到一个事件，就一个女生她拿着自己的研究生录取通知书去看望她的爷爷，因为染了一头粉色的头发，就遭受到了一场集体的网络暴力，最后这个女生抑郁自杀了。为什么这些网络暴力造成如此大的压力？然后我就发现，这个女生最受伤的不是那种谩骂，
常常是那种理中客的方式。比如说，其中有一个人就说了：“你染着一头粉色的头发，你以为你爷爷会喜欢吗？说不准你爷爷看到你这种形象很受伤呢，他只是不好意思说而已。”这个女生不断地说反驳说：“我爷爷不是这样的。”但你要去证明爷爷内心真的怎么想也很难。有的时候恰恰这种无意识的，你连思考都不思考，直接脱口而出的判断，才造成严重的伤害。如果是善意的赞美，别人一定能够 get 到。那么如果是恶意的诋毁，你隐藏的再好，别人也能够体会得到。有的时候就是像这样的网络暴力，导致刚才沈教授提到的这样美好人生的画卷正在打开的时候戛然而止，很让人惋惜的这么一个悲剧。我们讲恶意未必是恶言，对，就是每根稻草它的重量是微乎其微的，但是无数根稻草纷纷而下，那有可能成为压垮它的罪魁祸首。所以我们还是要讲，勿以恶小而为之，勿以善小而不为。是的。那么我们今天围绕着本次案件带来的相关的主题的探讨就到这里要结束了。再次谢谢两位老师的分享。在生活当中，我们虽然有时还是会感受到恶意，但我们不应该让恶继续传递下去。善与爱是一种力量，正是每一个人一点点的勇气和坚持，让寒冷和黑暗退却，汇成法治和正义的光辉，为社会带来了新的希望的春天。那么本期大侦探合议庭就到这儿了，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再见。再见。我觉得这个人物设计给我特别多的感受。每个人物其实有很多像回旋镖式的设置，都有一个共性，就是叫互相伤害。贾贝贝就是很努力的在这个社会上生存打拼，但是身边的每一个人可能对他给予的一点点的冰冷，做那种不利他的行为，就会成为压倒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我们用一点一点的小的这个伤害，让一个本来善良的女孩，奋起反击，最后她也变成了一个所谓的恶人，对吧？她也用她的方式借刀杀人。其实我们每个人都没有，对她做什么十恶不赦的行为和事情，但是每个人就做了那么一点，因为这个小恶积攒起来，可能就变成一个大恶了。也许不是你的初衷，但是最终会导致什么样的结果，其实谁都无法预料。多关心一些，比如说在事业上遇到一些挫折，走到比较窘境的朋友，去关心他们，去照顾他们，尽量不让他们去铤而走险或去走极端，释放一个善意，会给别人带来很大的能量。试想有一天，确实是大家都善待彼此，都能够真心的祝福别人，你真的随口夸夸人家，别人也会给你这种可能性。这个世界之所以美好，是因为我们追求的是和谐。你让我做我自己，我也让别人做别人。所谓咱们老说那句话，就是说要发自个儿的光，你发自个儿的光，没必要吹灭别人的灯啊。人们要爱自己，但是爱自己与对别人的遭受的痛苦全部的漠视，对别人施加暴力毫无同理心，毫无同情心，这是两个概念。我觉得人的一生都要学习如何爱自己，如何爱他人。一个真正值得爱的人，他会让你觉得你愿意做更好的自己，而不是把你的一切奉献给他啊。就是想呼吁这个社会上有更多的善意和更多的爱去对待每一件事情，希望每一个人都可以得到一个平等的对待和一个更为温柔、更为温暖的一个社会环境。希望大家对这个社会更多的包容和更多的爱和温暖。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上微博关注大侦探官微，解锁更多节目惊喜福利和独家互动。上微博搜索话题大侦探，并参与讨论，和微博侦探团一起在线高能探案。短视频特别合作平台抖音，内容合作平台小红书，短视频合作平台快手，特别合作中国邮政、同程旅行、百度 App、百度百科、醒图。